这次呢，从台湾飞南美，坐了长程、短程、国际线、国内线，还有沙漠飞行各种飞机。既然坐了那么多飞机，哪有完全没事的？总要来个故障什么的吧？有点事，所以呢，现在就来说一说那些我所遇到的飞机事。一切就从飞抵利马搭上往库斯科的飞机开始咯。这个飞机很有趣哦，一坐上飞机就看到非常多人开始在吃药。吃什么药呢？高山症的药。我们呢是搭飞机之前就已经先吃了，当然一下子要去库斯科这么高的地方，当然要吃药啦。接下来呢，飞机就起飞了。其实呢，利马离库斯科呢在飞行上呢并不算是太远，不用花很多时间。不过我是超级累的，连续的飞行啊，断断续续的睡眠，感觉已经不知道多久没睡觉。不过就在觉得旁边都是山，已经快要到的时候呢，就觉得奇怪，某一个山好像已经看了2、3次了耶，越看越眼熟，我们好像在盘旋。后来机长就广播了，他说云太多无法降落。没多久之后呢，我们就看到海了，因为我们又回到利马啦。然后呢，机长又马上广播，他说刚刚收到消息，云已经散了，所以我们等会准备起飞。然后呢，一堆人就等着要去上厕所嘛，结果都被挡在厕所门口的空少拦下了。他说已经没有水了，去库斯科上。本来我还担心按照原定行程到库斯科会太早，后来这样7拖8拖，到的时候呢，天都已经大亮了，热闹得很呢。接下来呢，我还去了拉巴斯的机场啊，普诺的机场，纳兹卡县的机场，没有什么问题。只是车子要去普诺纳的机场的时候呢，路上的人潮排队排了好像好几公里，不知道在排什么那么有没有一堆人要搭飞机，但是却完全没有飞机的机场呢？有，就是乌尤尼的机场。当时呢，大家都在机场的候机室等到要起飞的时候呢，机场忽然广播了，他说大家现在请往外面看，停机坪上没有飞机哦，飞机还没来，请大家继续等待。真的，这就是一个一眼就看光的机场。等到终于飞来了唯一的一架飞机，机上的人都下机之后，就换我们上飞机喽。我们一飞走之后，机场就又空了。不是说飞机故障了，对，就在我们要从利马飞往美国的时候发生咯。在利马，所有的人都搭上飞机，飞机开始后推，非常快，可能才过个几十秒，机场忽然广播说飞机出现故障，需要维修。很快的修了一下，飞机就好了。于是呢，飞机开始第2次后推。没想到过没多久，机长又广播说飞机出现故障，需要维修。这一次呢，修比较久，不过还是修好咯。于是飞机开始第3次后推，然后机长又广播了，他说飞机出现故障，需要维修。天哪，怎么一直没修好？第3次了耶！这时候我听到我的心里出现一个声音说，千万不要勉强。不过他们还是非常努力的修，就这样时光飞逝，大家各自做各自的事，还以为在图书馆嘞。最后一晃眼，快4个小时又广播了，他说飞机修不好，请大家下飞机领行李，护照原来的出境章就被注销了。就这样呢，离开飞机开始各种的等待还有排队，有些人就被安排转搭其他的航班。我后来看了看手表，从坐上飞机到现在已经过了6、7个小时，我还在机场又可以看日出咯。后来我们这种超远程的就被安排隔天凌晨的航班，当天就住在机场旅馆，超好住的啦。到旅馆的时候天都大亮了，当时已经27个小时没有睡觉，看到舒服的旅馆真是太感动了，早餐也好好吃。然后呢，我们的回程航班旧金山飞台北那一段升等为商务舱，好开心啊！一直以来出国都是省吃俭用，哪有在做什么商务舱的，真的好高兴。但是你以为事情就这样吗？没有，坐上旧金山往台北的飞机时呢，飞机后推时又故障了。说实在，以前搭飞机从来没有遇过飞机一后推就一直在修、一直在故障的状况，不知道这是什么情况。但是呢，一切都比飞上天才故障强，觉得好像也还不错。广播说呢，因为仪表板亮红灯出现机械故障。忽然想到旧金山的金门大桥好像也非常久没有去逛了，好像可以去逛一下。总之呢，很多人就开始从置物箱拿东西出来吃，大家都有备而来的感觉。
最后呢，飞机延迟4个小时起飞。起飞后广播说，原本供应午餐，现在改为晚餐。接下来飞机修得非常好，也很舒适，一路平安回到台湾。之前每天都在一山还比一山高的地方爬爬走，这次坐飞机的感觉就像是睡了一觉以后，台湾就到了，超赞的。